语言是一个国家国力的象征，更是文化传承的工具。为了争取海外侨胞的向心力，今年全球华文网络教育研讨会首度移师美国，300位专家齐聚一堂。主办单位中华民国侨委会表示，要把握这波华文热，吸引更多学生。我们的母语可以成为世界最重要的语言之一了。今年是第八年举办全球华文网络教育研讨会，却是第一次在台湾以外的地区举办。侨委会非常重视，还请来美国史上第一位华裔女性国会议员站台。I understand that this is a very historic moment. You've had this conference 8 times, but this is the very first time you've had it in the United States, and we are so honored that it is here in Pasadena.随着时代演变，华文学习的工具也越来越高科技。今年的华文研讨会主题更进入了云端时代的教学，就跟开幕典礼上台湾原声童声合唱团的演出一样，让与会者留下深刻印象。